哥，对不起你。别说了，走了，好好照顾福达。 想你了，一想起你，我的心就是暖的。我记得你说过，一代人做一代人的事，我一生坎坷，爱恨纠缠的。相信我，李雪。 任何事情到了最后都是好的，如果不好，说明还没到最后。想你。